暑假即将结束，学生就要开学了。疫情虽然已经趋缓，但是学生开学的防疫准备还是不能够松懈。新北市议员林益启今天就特别到瑞芳国小关心学校的开学防疫准备状况，了解一下学校对于防护面罩、用餐隔板和快筛试剂等各项防疫物资的需求状况。我们9月1号，也就是那个全国的一个开学日，那今天一起特别来到瑞芳国小，关心我们开学前做的防疫准备。那尤其瑞芳国小，目前在做一些耐震补墙的工程，以及电力的施工。刚刚跟校长，我们也稍微巡视了一下学校，那目前是采分区施工，那所以小朋友绝对可以很放心的到学校来上课。校方表示非常谢谢议员的支持和关心。校方会尽全力做好防疫作业，但也需请家长及小朋友协助落实防疫措施。目前配合新北市政策，上放学时段家长是不能入校，校方也会做好新生分流，让小朋友可以安心到校上课。在这边要特别感谢林益启议员特别到校来关心。那目前学校这边针对相关的一个防疫的物品都已经准备到位，包含像我们的口罩、我们的体温计，还有相关的用餐使用的隔板，通通都已经在开学前已经完成到位，那也陆续发放到各班级。那在这边也要再特别提醒我们所有瑞芳国小的家长，那在上放学的时间呢，家长是一律不入校的。瑞芳国小学校也非常的贴心，有做好了万全的准备。我们相信9月1号小朋友来到上课，绝对是一个非常安全好的一个环境。那但是小朋友来到学校也别忘了，一定要做好防疫，戴好口罩，一定要务必做好勤洗手，我们一起为防疫努力。议员非常关心学校的防疫准备状况和各项物资的需求，学校表示开学的防疫准备都已完成，老师也均已完成第一剂的疫苗注射，环保局也已到校完成清洁消毒的工作，请家长放心，学校将提供最安全的上课环境。记者李嘉文、瑞芳采访报道。